年龄介于30到42岁的9名男子，因为涉嫌从一艘驳船上偷窃废金属，遭警方逮捕。他们将在今天上庭面控。新加坡警察部队发文告说，新加坡警察海岸卫队在星期二晚上10点半左右，探测到一艘行驶在鲑鱼海域、被外国注册拖船拖行的驳船附近，出现了一艘可疑的舢板。巡逻警员立刻截停舢板，并且发现了8名没有持任何有效旅行证件的男子。初步调查发现，外国注册拖船上的其中1名船员涉嫌和这8名相信是非法入境的男子合谋，潜入驳船上偷取废金属。警方过后逮捕这9人，并且起获涉案舢板、一些废金属和一把小刀作为呈堂证物。根据本地法令，如果偷窃罪名成立，他们可面对坐牢长达7年和罚款。非法入境则面对长达6个月的监禁和至少3下鞭刑。